此君一夜山万重，仗剑引啸高楼，气吞云霄处，何曾是他乡。寒夜三千里，我把不留心，天启三年之前，我生活在蜀中。直到数月前一个下午，有一个孩童送来一把折扇，一个地名。那扇子我记得，那扇我永生难忘。于是辞别养父，走陈仓道路汉中，一路向北，到这边陲之地。出来喂鹰。南蛮子，来来来，喝酒，喝喝。姑姑，要点啥？咱店的羊肉可是远近驰名。那先来一斤半，再来一斤酒。哎，来的，我一把。有点意思，这次我赌两坛。啊，愿赌服输，我喝。小二，再来十坛。好嘞。小二，这把扇子认得吗？哎，冲儿，快把羊脑汤给阿婆端上去，磨磨蹭蹭的，凉了不好吃，白浪费我一头好羊。好嘞。喂，那个缠膀子的，你赌多少坛？晚八还得准头，没有敌手的。老九，今日我有事，没心情陪你玩。哼，
由不得你有心情。俺这把刀，那可是天上飞来的神铁锻造，重98斤，杀人无数。你，哼，小娃娃，我看你可爱，你不要不识相，坏了咱俺八海的性命。他果然很像，果然很像。阿婆，你的那把扇子怎么会在他那儿？13年前的旧账没算干净。天道苍苍，老天帮忙，要人该死了。首领啊，干了他！首领，扒了这两腿羊的皮。敢跟咱们首领横，这羊脑子怕不是被这隔壁的风沙给吹坏了吧？杀人无数，没有王法吗？刀下那些冤魂，寻个公道。有点意思，你把他们都杀了，很好。老子今天居然栽在你这么个小白脸手上，再把你剁成肉泥，出了老子这口恶气！
江大海吗？放心，杀死你以后，我会让戈壁上的秃鹫在太阳底下把你啃个干净。我差点忘了，你只是躲在戈壁里的野狗。不过不要紧，我这把江海阔马上就能带着你的灵魂去看看戈壁外的世界。生，怕死的人总能活到最后。不是来说名言警句的吧？当然，是千里寻仇。